块的话用到电上戳啊，不要点噻。别个，你把39度的高温浇2块呀？姐，那个蒲扇脚还不知要的嘞，你不缴电粉不晓得心痛。那你电扇买的有么用哎？电扇是买的来的客装的，你们那是买登山的噻。哎呀，好热了，来帮我扇哈。楼热眼前热，扇子接不得，莫问我为么事，你怨我一怨。你究竟把不把嘞？1、2。撇哥，空调舍不得买，电扇不要人用，连个蒲扇也只买一个，你还要不要人喝我？你放到这么事噻？你花几10块买那坨烂铁有么用噻？还不如买一个红纹扇。三姐，你晓得么事？红纹扇又起电又没得档次，哪有那好？那坨废铁有么事好的一万10坨废铁，我往墙边一放，我也是空调一走，凉不凉快，哪个晓得呢？那就是死要面子。快带着走。哎，带了货，带到屋去吹空调。三姐，搞快点！张不哥，那门扇的怎么事噻？你看人家哪个屋里开了空调，门是吵到的。人家屋里是真空调，你那屋里本来就热，再把门一扇，人家翻这样，哪人不会受得了啊？三姐，我的本来就是个假空调，再把门一敞，那不是传人旁的？张不哥，那你好受气，好气亏呀！三姐，媳妇儿饭我就受了点气，但是我的面子赚回来了噻。你要想哈，一台空调几千块，我就是将来的奖哈，哈省下来了。张不哥，把门敞一下还要不然？太热了，我实在是受不了了。三姐，还讲啊，养到啥汉子好了？哎，咦，张八哥，你有空调啊？张八哥，我是那里看不办呢。张八哥，我晓得你屋里开的空调，你借我进来2块哈。那不行，你那大块的，进来要多花我的电。我还是不是你的二手哦？你那个空调我那地光赚不到啊。那二手那地不住了，想吹空调啊，客人只该掏钱请俺。张八哥，你真这要是不进我进去，你那二费再想气我的急，我急死都不得把你气的。张不哥，再没办呢，二手也更翻脸。二手，那是你要进来的哈，你进来了就不准出去。嘿嘿，有空调出，我要出去我只是个少，要得我进来我都不出去。哎呀，风扇进来了。咦，张八哥，你那个对你我讲反着呀？你不是把空调开反了，开成了冷气呗？还好不拉热二手。二手，心静自然凉，你看我这不软。那还不软了，张八哥，你快把遥控器拿出来，我给你调哈。你的空调夸大的噻。我的空调空调还在那个店里放到的。哎呀，你帅起来，外头拍的是个野鸡毛子，别个没哄到，把我都哄到了。那货软死，快让开，我要出去。二手，看个饭好了的，进来了就不准出去，你那一出去，只要到娃你骂几款，我就来汗子白流了。哎呀，万姐那真是死要面子活受气啊！快进我出去！不能出去！快进我出去！不能出去！快进我出去！